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示范一下提示的这个互动工具。好，那提示的部分呢，跟我们弹出不一样的一个动作是，弹出它是弹出图片，哦，那提示呢，它是提示文字的部分哈。那我们这边一样，我们先用一个图片呢，先把它置放进来，选择到我们准备好的素材，按下确定，哦，将我们的素材放进来。那我在这边我想要示范的一个情境就是说，我按了耳朵上面它有一个 有一个 button 一个按钮哈，那点了之后呢，它会从耳朵旁边划出一个文字说明。所以我们在这边呢，我们先选择到我们提示的这个工具。好，选择提示工具之后呢，我们在我们的耳朵这个位置呢，我们去给定一个范围。好，这个范围呢，我们在这边提示一下文字。好，那我这边呢，我可以把它显示耳朵。那文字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去改变它的粗细大小，粗细跟大小。哦，那颜色的部分呢，我们也可以去置换它的颜色的一个部分哈。OK，那在这边呢，不能够去换的部分就是我们这个字形的一个变换。哦，那因为它这个字形的部分呢，它是直接去选择到我们行动载具上面的自己内建的字形哈。那比如说像 i 系列的，像 iPhone、iPad 的话呢，它是显示黑体字。那 Android 的机器呢，它主要就看各家厂牌它所内建的字体是什么样的一个字型哈。那检测区一样是放我们的按钮，所以在这边呢，我们去选择一张我们准备好的按钮的图片。OK，好了之后呢，按下确定。那我们会发现到这边有一个 Touch Me 的按钮。好，文字的部分呢，我们去拉一下它的位置哈。OK，选择好之后呢，OK，因为我们的字形有把它变换它的大小。好，那全部显示出来之后呢，那我们在这边特别在效果这边选择滑动，因为我是想说从它的耳朵后面这边滑出来，所以它是由左向右滑动。好，所以选择这样子的一个设定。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实际动作的一个状况。好，开启我们的一个模拟器呢，看看我们这个效果做出来在画面上会是什么样子一个效果哈。来按下 menu 离开我们的快速的一个导览区。好，点选，好，它从耳朵后面滑出来，点选，好，从耳朵后面滑出来。OK，那你会看到这个字型呢，它是属于我们内建的字型哈。那换到我们机器上面去呢，它就会跟着换的。OK，所以在这边大家不用去在意这个字型的一个美观。那讲到这个字形的美观哈，大家可能会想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假设如果说我的文字、我的字形想要有特别的一个字体的话，哦，一个字形的一个设定的话，那怎么办？很简单，在这边我们只要透过我们的一个绘图的软体，然后把字形呢去选择好之后，把它存成是一张图片，那来运用就可以了。那只是说，因为它已经变成是图片了，所以同样的这个点击按钮这个效果呢，我们就要换成是弹出哦，因为弹出是弹出图片，提示呢是提示文字的一个部分。好的，那这个就是我们提示的这个互动效果的一个功能演示。